大家好，我是大莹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好吃的甜点。首先准备三个紫薯，切成薄片儿，切得越薄越容易蒸熟。切好以后放入盘中，然后放到蒸锅里蒸熟。现在紫薯已经蒸熟了，把它取出来，加入一勺白糖，给它压成细腻的紫薯泥。把紫薯都搓成小球，5个紫薯球摆在一起，中间放上一个圣女果，边缘用香菜叶点缀一下。这样看上去就像一朵紫色的小花。把橘子瓣从中间切开，把它摆在中间，这样看上去更漂亮。这道紫气东来的甜品就做好了，好看又好吃，而且做法简单，非常适合给孩子当甜点。这也算是一道菜。也可以算是一道甜品，也可以提前做好，放到冰箱冷藏，这样过年的时候不会手忙脚乱。喜欢的话，赶快试一下吧，我们下期见。